很幸福的幸福哦。什么是幸福？我是林淑琪，1975年4月5日在台湾出生，在幸福路上长大。小琪呀、啊，你是大日子出世的呢，将来有出头喽。没啊啊！你相信是什么，你的人生哦就会是什么。要用新的眼睛看事情。突然之间，我想起了我那个很久之前的梦想。是一首歌，有泪水的温度。哎。送你。我干那是希望你后边会当幸福尔。我祝你幸福，无论你在何时。我好想回家。小琪，心肝宝贝，来，回来去咱家。